运用积极的暂停。积极暂停可以帮助学生们冷静下来，以便他们能在之后找到互相尊重的解决方案。不要强迫学生去积极暂停区，相反，要问：去我们的用头脑风暴想出的积极暂停区的名字，会有帮助吗？更好的办法是提供选择，哪个方法对你最有帮助？我们的冷静区，使用选择轮，还是把问题写到班会议程上，让大家来帮忙？问学生们是否愿意找个伙伴，和他们一起去积极暂停区。让学生决定他什么时候准备好从积极暂停区返回。